湖人队拍全家福的众生相被曝光，詹姆斯和海斯贡献标准的职业假笑，八村垒一脸呆萌瞪眼发呆。但全场最大的显眼包还得是卢卡东契奇，他居然在自己额头上贴了个小纸条，纸条上写的是谁？克勒贝尔。这位可是东契奇老队友了，俩人从独行侠队一直搭档到湖人队，感情那叫一个铁。东契奇这波操作还让人想起当年克勒贝尔穿过一件 T 恤，上面写着我不是东契奇。可乐杯当年的名场面，如今又被东契奇玩出花了。我们仔细看看拍摄现场，东契奇那是根本闲不住，他悄悄把海斯的鞋带给解了。不过东契奇也遭到里夫斯摸头整蛊，他不知情还误伤了八村垒，八村当即一脸懵逼，我是招谁惹谁了？湖人队如今氛围这么好，当然是因为最近战绩打得出色，主场拿下森林狼队，湖人队近7战赢下6场，直接冲到西部第4。很显然，赢球会让球队氛围越来越好。大家看好湖人队赛季后段的表现吗？